国防部预告修正《全民防卫动员准备法》。教育部近日召集地方教育主管机关讨论，要求将16岁以上学生动员造册。家长和老师忧心动员学生上战场，呼吁政府不要制造恐慌。国防部表示，主要是协助救护、消防等任务，没有参战的疑虑。国防部21号预告《全民防卫动员准备法》修正草案，第九条下新增多项新动员对象，并且包括教育动员准备方案。修法意旨基本上是爱国宣传等精神动员教育，但是草案第16条同时保有对学校青年动员服勤、暂时致受伤或身心障碍的相关安置条款，遭到质疑隐藏暂时动员未役学生参战的措施。这个质疑是不是有这个青年啊提早上战场啊，甚至呢？军民不分啊，到时候也成为被攻击的对象了。那国防部现在这样的一个设计，我觉得他并没有注意到这方面的因素。我觉得应该要他进到外交国防委员会之后，应该要严格来加以检验。蓝营立委认为全动法草案的授权过于广泛，另外民进党要求青年动员却勒令军事教官退出校园，显然是双标，也有疑虑。不过学者指出，青年动员与参战大不相同，应是负责灾防跟民防工作，协助后方的民防，或者是协助后方政府一些安全，或者是消防，或者是维护治安的工作。他并不是说要把这些青年学生送到战场，也是应对敌人认知作战威胁、确保国家安全必要的一个措施。部分媒体以如同戒严军管等等来形容，并不是事实。国防部也澄清，其中引起讨论的管制媒体办法，强调考量战时或是紧急状态下对正确资讯传播及错假讯息处理，必须要有效规范，才能维护军事安全及战事遂行，确保国家安全是必要措施。记者韩陈昌维台北报道。